办法，就是说唱歌之前喝一口水，可以让自己不打嗝，不知道自己是什么。我只要在唱歌之前喝了水，非常非常不打嗝。啊，吃骗子啦！太尴尬了。在我这滑的音的时候啊，来嗝了，它顶到我的嗓子眼儿了。我说怎么办？我怎么办？它不会让我破音。还行。你看又来打嗝。这就嘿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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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